流泉至洁，明净清冽，似少年的明眸，纤尘不留。章丘常以明水为称，孰知其故？在西麻湾西北侧眼明王庙内，一股清泉徐徐涌出，谓之净明泉。据元代《齐城》记载，明水一名净明泉，土人以洗沐退瘟疫，历史上又称明镜泉、明水泉。古人因泉而聚，便有了明水之地。相传唐太宗东征高句丽，征兵得眼疾而不治，遂取泉水冲洗，并去眼明，故又称眼明泉。千年古泉，沧海桑田，曾为百脉泉泉群主泉之一的净明泉，如今低沉浮流，墨染芳华。2004年，修建眼明泉公园时，荷花泉一名净明泉，又将眼明泉赋予其南侧临泉。新净明泉如莲绽放，水花四散。波澜起卧间，青瓷澄澈，传承着古泉至洁之灵响。